我是从大陆调过来的。哇，对，是哪一个省？广西，广西比较吃辣吗？有，所以他是辣哥，是不是？她是辣妹。他是辣妹。没有。有助攻嘛？该料理。牛肉面，真的？牛肉面我没听错，你这样下手会不会太重？一定会8岁嘅小朋友诶。我要做迄客家面 Kitty 扮演的。真假的？ Kitty 扮演。有叫 Kitty。阿亮哥，哎你等一下走出来以后吼，你到客家界地位度吼，哎，很难被超越。真的吗？最猛的。哎，好容易啊！你还好容易。不可能！我刚你跟干货。我刚过的是跟我婆婆两个哈，闹的笑话很多。哇！当初啊，开梅姐就是被这个 push 对，吸引的，真的吗？对，真的。Hello， 各位電視機前面嘅廣東朋友，大家好，還有所有推眾嘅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蘇坤，一家之主，我係民族。中白票各。位過來到台中董事呀，導演哎呀，Andy 呢不是只有 Andy 主持人，然後主持好多董事，連工作人員都懂好多呀。哎呀，大白糖說哦，來東西咧，哦喲，可以先空腹3天。對，真的。然後呢，最近啊，董業前了就太太這個，哎呀攝影師有點不同意哦。你會記得冇選到哈，大白不愛你選太太咧。好啦，現在分享到這邊評審欣賞，提前的分享到嘅係阿志亮師傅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資料。阿亮哥好，大家咧翻到係林選志林師傅，觀眾朋友大家好。阿杰師傅好。馬上嚟分享到嘅風吹潛水站嘅動貼片咯，係阿婆同嘅孫悟空下來一特別嘅比賽來自董事分享到蘇秋記老煙朵。大家好，你兩個都屬秋哦。嘿呀，媽媽我都冇該。我媽叫張素秋，哎，害我現在看你有點不敢直視，哦，怕被罵。你看，而且你剛才叫他訴求，哎，對呀，怎麼那麼大你膽？慘了。好啦，看下咱出嚟一片哦，係感情非常好嘅兩公婆，佢哋係來自東市刺坤瑞老福開麥，歡迎。啊，這個抽嘅散布出來哈，這個我們你們有就不用壓力吧我們不用比了吧？對啊，唔，等下咧，真係好好講，係啊因為南村咧佢真經係專業。嗯現在我們看下風吹，煙朵老蘇秋記哦，人家都有推薦到董事呀，有乜嘅好搞好食好料嘅冇？有些東風自行車步道，哦，可以一日輕鬆遊。然後哦，對東西對豐原咪說得，豐原到起天嗎？過來啊，東西都係終點站。中國車道。都有特別有嘅氣象台啊，有文化園區啊，是啊行嘅好食啊，還有嘅人東西哈是水梨之鄉，水果，哎，叫高句麗的故鄉。水咩頭咩有咩哈？水蜜桃還少，甜頭還多。甜頭咩多對。好啊，對，咱出嚟一片哦，我推薦家蔬菜。東區林業文化園區。哦，林業園區跟文化館不一樣，對不都對？順風吧？誒，嗰地方有荷花池啊。哦，哎呀，夏天去的話，應該是號稱全省最大的吧。呀，個廚師散步，讓我看一哎呀下你上面秀的好不好？福利社小吃，哎可能還是略高一籌。不要忘記我們有鹽朵，哎呦，超你那會煮菜，佢根本嘅不要係8歲吼，倆鬼最後上嘅代表。而且生人嚟講好食就會好食嗯，啊生人就會不一定好食。我困啦，嘿啦考驗所以他讓你跌破眼呀，鏡哦。嘅實力就嗬，馬上嚟進行體育館嘅挑戰。手下抖起來，兩喙要用粗排嘅方式，結添彩色嘅蕎米老食材，撒定我哋寒天嘅時間地度，完成自天嘅料理。再來兩喙會抖出物嘅想唔到嘅好明星呢，最精彩、最神奇嘅比賽，暫時就開始咧。好，又到了一個連連看的時候，係啊我當然要練出好嘅菜色呢。目前黃色係乜嘅菜？黃色係豬血菜，青色係泡菜，紅色係蕎梅鋪闊。哎，我們一組派一個代表先來猜拳，好冇？好，馬上來，看這邊，開梅姐好，到煙朵妹妹，好，來，劍奪三跳步。好，哦沒關係，沒關係，來，我們往右。其實哦，兩罐對我哋來講吼，沒嘛問題啦，好什麼菜都會做嘛。冇問題。好，來，好，那我先來兩隻。
啊放啊咸的啊，咸的介好。好，阿姐来。好，啊，脖肩抢魁牌，马盖，棒棒棒腿，真的。好像可以耶。来哎，劈菜黑马干呢？鸭血，阿波棒棒腿加鸭血。哎呀马干咪西嘞，啊，俺们酸长呀，哎呀，呀，可以啦。哎，真的考验功力喽。什么东西不能做糖醋？的呀。对呀，什么东西都可以做糖醋啊我。发现严朵在偷笑哦。来来来来，来，你叫我131来set，你来偷了哈。来，就开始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下看一下到底今日風吹做嘅菜色係乜嘅？嚴朵請開牌。哇，素棍呢？好嘞，好好吃。好啊，希望你阿姐係乜嘅？玻璃菜。拜三山。快餐哦，来，做得啦。你头係乜嘅？红色，哎，可以啊，是的，可以，走对，红色喽。係啊，所以哎他们算天很难得。今天我们会手下留情，因你什么意思？为你们有厨师嘛，啊总不能让厨师没有面子吧？嘿呀，稍微放水他一下。既然这样子哈，虽然我们小小的放水，我们也不要松懈。好咱们坤呐，风吹有先行毛，耶，加油哦！好，諗住你一片嗬，師傅定機啦，要先行嘛，要加油！加油哦 OK 好，既然用太高正片后设法，马上嚟進行踢館嘅比賽咯。没想到第一个任务就先交给我们的研頭，严好，把它切朵，大，哈，严朵有都不敢为天数驻村么？唔啊，你要讲啊，有冇？有真劲哦！干你有助攻吗？该料理牛肉面，真的，牛肉面我沒聽錯，对，凍難呢？很厉害。我跟你说，哎，丽苏球技厉害，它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嘎真版的板粽，還飯種哦，而且你知道我们严朵是什么吗？ 1年6班的班長，嘎真版板粽的笋，所以其實佢哋你阿反而做風哨吼，嚴朵未做得成熟，因為佢講最尾做就係牛肉面，牛肉面咪就風哨，严朵，請問一下，你還幾多年生啊2年級， 2年生係冇？啊，見本年有冇聽阿婆來比賽？嘟嘟吼，今比上半年，啊，這樣就發吐過來錄，哎，那一位，我覺得有可能係嚴朵的媽媽，係嘛？哎，是嗎？是嚴朵媽嗎？對，所以還有一個弟弟，哦，弟弟未要來哦，有來，個弟弟阿牛，哎，好快哦，你下是落去的好啊？快！可是人家擺山蠻淺呢，等下涼啊，先炒下先係涼嘅咯，係，而家開山嘅同時必先洗水落去，而就看唔會縮水，看唔會縮水，所以就唔會漏這。個是醋，像上班下工嘅咩安尼處理啊？酒係，嚴朵在旁邊監督啦。係啊，來，嚴朵來這邊，你今年呢2年級對不對？對你有當班上的什麼股長嗎？我覺得你幹夠幾懂聰明呢。嗯，對啊，你最喜歡做的事情是什麼？畫畫，玩款，哦，發圖哦當，月吹氣真的耶。你做的天數嗎？該麼？天數啊，坡麼？啊，來，可是那這這位剪刀給你啊，千萬不要揉眼睛哦。好，差不多的吉他。這樣子，好，好，給你剪吧。等一下，阿婆好有耐心哦。哇，嚴朵懂，他已經剪得非常好，嗯，所以他說會畫畫嘛。其實他真的是美術股長。係啊，因好為唔係大家小朋友卡個剪刀就會卡到安分哦，包括你都冇卡都懂後啊。還可以啦。你要我試試看嗎？不用啊，不想看。好，哎，你等一下個都出來啊哈。好好，耶！哎，你有冇講放養來到福利社小吃？福利社小吃蔡提青有名的吼。哎，讚，哎，哇！先講問一下哈，因為家下手到食材哈，各司其職，棒棒腿， 3項都係你看鴨王、棒棒腿，然後鹹酸甜，你都有想法係乜嘅？
捏鸭血落去做底，啊捏落去炸鸡丁，然后再落去炒起来，同爽甜美安尼。哦是嘿啊，所以你刚刚跟老给去骨了呀？嘿去骨，嘿哦切捏鸡丁安尼，可是像刚才福利小吃可以幾多年呢？ 13年呢。哇，所以也可以时可以了，这店哦，是你两啥穷哈？哎，还是忙结婚之前是可以？结婚了，哦，13年。这人天寿做安尼。啊，今日你有冇按有福氣做在搶到你的比賽？哎呀，你就死福氣呗。朋友興嚟就講來參加，好食個好教個，後拿。你朋友都嘛名？免李宗伯啊，李宗伯，李宗伯，李宗伯都你係邊要來嗎？冇看到李宗伯都係做李敏夫婦。係啊，啊，你老開梅子用嘅認識的呀？我這個我問開梅姐來，因為可能故事不一樣，女生通常記得比較清楚。對。開梅姐，你還記得你老阿哥係用扮演學的嗎？他表哥介紹的，我是從大陸調過來的。哇，對，是哪一個省？廣西，廣西比較吃辣嗎？有，所以他是辣哥，是不是？她是辣妹。他是辣妹。沒有。客家男人推薦嗎？客家男人蠻勤快的，哦，對，也很負責。很負責。我跟你說啦對啊，今天師傅講評要很小心的。哎，大家啊彼此大家都師傅嘛，看你用的批評哦，都唔對咯。对，師傅圈大家都是以和為貴嘛，對不對？以和為貴啦。啊，我們先過去，等下過都進來哈。好，來，哇，哇！哎，牌子舉起來了。通關玉密語。等下，東勢腔冇聽我講吧？我有講。就是看出奶，哇，好煮香。出天數愛，黑毛，好厲害啊！你要選哪一個師傅？不能選。你選哪一個廚師？哦，來小兩口來。比較像爸爸，是不是？應該是。師傅不會讓女兒失望的啦，哈。係啊，好，放好食了哈。來，繼續開始。這壓力很大。係龍王做的的啦。其實台階不就是全走開啦。所以這樣是。其實要搓一點做差不多。哎，黑公師傅等炒一發，這就變成是2對主廚的大對戰。係喏，那風燒嘅重量係嘛？些米酒哈，紅燒就係挑油，假如挑油要炒過嘛。要。係啦，我邊個要鹹？看完主廚比賽做菜，打到差唔多以後，就鹹咗都不用了。就這樣呢，梅另外嗎？都會熟嘅，因為有點透明嘛，它拍一些就好嘅。哎，壓啲就會較胖嘅做比它拍就開始這樣。比較白的。要多算。就好。好嘅就米就3、2，一一都好。好，徐建斗，這味淋嗎？對，一點點就好，可以放起來。好，好。今日就問題想問阿兩哥，做嘛個你老薯條阿姐哦，老鹽度講我係相信冇強中嘅。超級朋友。你這樣下手會不會太重？呢啲係8歲嘅小朋友誒。你要做嘅係客家面 Kitty 扮演嘅。真假的 Kitty 扮演你。要做 Kitty。做嘛個你老薯條阿姐哦，老鹽度講我係相信冇強中嘅。超級朋友。你變得好快因為你講法都像按摩一樣嘅呀。對啊。按摩講法咩嚟啊？好爸爸，他真是好爸爸。按摩講法。里面有會發，他買 Hello Kitty 就沒人會罵他了啊。就說我女兒要的。結果係誒，有一點啊，多一年咧。哎，等下我們好嘞。我們先過去。哇！你看4副就係4副，超重動重搖。對。那知道啊，寬偉姐，你在家裡最主要是負責盤點嗎？水。做他的助理。盤點錢的部分。沒有，我也做很多工作。哦。你是負責內場還是外場？內外場都負責。哪裡有耶？對。那我剛剛看到一個勇甲哥哦，動厲害，跟馬上切的，馬上剪的。哦，跟俺切的啦，白稍微嘗試一下啦，重的冇打爽係啊。今天如果真給養一發，我們是有一個規定的哈，就會講用公婆來養一發，就要現場口罩脫掉，嘴對嘴。
好开心哦！你较痛啦，唔免挨较痛啦，你是觉得他听不懂这句吗？佢天手咯。你的那个炸鸡啊，它練下裹的粉是什么粉啊？面粉，哦，哦，啊，它就加软吗？有哦有。伊都有加下去的啊，忘了须只有 KCU 都有加，但是这样处理的凤蟹应该很是对了。你确定给他有讲吗？他们是师傅哎。你这样下手会不会太重？一定会8岁嘅小朋友哎。啊，咖喱了，多酸了哈，多酸嘞哈。现在马上开始多酸。是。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马上就来吃看那体馆，内幕开咪时刻站掉喽。好，两组呢，家庭人用拼出来呀，菜色看起来呢，没像太菜哦，风水两个，你来吃看那。手感呢又嫩哦，米线那条都嘟嘟好，有这豆干米头哎，好细，好事，那就是好事啦，师傅很明确的哈，分数的部分。喂，安家哦，啊，所以就进这样办嘞，好些，还没异香。搞做来试食你一套出来，你会很好紧张吗？会更紧张吗？唔係，我基本係有信心啊。好，係啊，自信大展现，来。好，那可以吃看把用鸭血來做糖醋。哎呦，哦，我唔是食過硬河食嘅鴨王，因為大家食嘅鴨王吼就係麻辣鴨血下檔，行擺經驗做啲試看，鹹酸甜嘅鴨王未當好食，我覺得這種東西，人家說這個酸甜滋味就跟戀愛，因為他們兩個就在戀愛。好吃點。對，用啥吃肉藍隊做跟用板嘞，好些，好吃。嘿，这糖醋味道，也嘟嘟好。你要有一個福利小吃嘛？有啊，抢菜叶。小菜叶啊，对对，我们社团抢菜一线。哦，還好啦。啊，怎麼那麼謙虛？很厲害，凱美姐你起到嘞，不錯，好吃，老公做的都怎麼樣？都好吃，都好食。哦，好啦，兩組嘅哦都做到當好食，我師傅用辦上咧，夾幾多看哦。金鐘了都帶師傅用來評分呢，只用師傅搶半分數。風水。好，等下把阿舉師傅搶半分數。男子的分，優秀。好。其實兩水要做得好，要師傅給所有的醬料，所有的給用的全部都當好。啊，鴉片呢，係一隻就係可能沒按專業，當然都煮按東飲食的情況之下呢，佢中間處理都當好，所以呢，係就香港現在風吹鴉片。嗰再來藍水鴉片係一隻建議，就係廚房呢，佢本身就當然隱秘的東西，到10歲的時間可以不用佢沖一些些鹽，我就會加分。好，你係我個人的建議，謝謝。我要本嚟南推那片呢，而家將醬汁啊，吼，而家蒜味、甜味種出來，哦，而家香味種東香非常下飯的。風推那片嘛，當好食，感謝。好了，嘅體育館地圖呢，兩處都係得到1分，等於係講評數。咁唔過三下來呢，就看一下志良師傅帶來嘛好料理，我來睇起家分享咯。師傅出台菜，好，輪到呢個Kitty Dragon 師傅，我來邊料理，而且呢，我剛剛看到那個食材時發現個，哇，巴拉必爆。沒錯，就巴拉必爆。先講一下菜名係乜嘅？咁樣要做嘅客家面 Kitty 扮演嘅。真的假的 Kitty 扮演你。要做 Kitty？啊，嗱係客家人咧扮演嘅咧，嗱係做成一卡通人物。你口聽要識 Lucky 哦。是的，是的，演過全部都是的。你知道 Kitty 貓嗎？大概是30年前的卡通。30年前。哦，所以裡面寫菜有哪一袋？主要就是有糯米粉，但是裡面有糯米粉再加番薯粉，哎呦，所以有改良嘅口感。好，都是大家做法會一般的客家人咧扮演嘅會較冇中央。好，再來N 頭再做嘅蝴蝶結，做呀可食性煮飯粉，做木煮嘅，好，所以要做嘅東西全部都係實得嘅哈。嗰再來就係一狗肉、老鴨泡菜底下我做路線。好，嗰再來就係客家人扮演嘅基本嘅材料，肉絲、香菇絲，嗰呀開洋下邊，啊，嗰呀油葱，客家人油葱，嗰再來呀。白果還要做大 Hello Kitty 的屁股，好，是什麼？鼻子，
它的鼻子是翁色的哦。哎，黄色的啊，是哦，我都不知是哦道呢。，我知道他是比较熟啊。你看鼻息啊。对，怎么第二个可是的哈。哦，来来，一般呢，较简单的扮演的呢，我先做拌车去煮。啊，前面因为有加番薯粉，所以我冇用拌车，我直接用手水。啊，拌车就是板母吗？哎，拌嘛，半头奶，哎，咩用人讲拌车、拌嘛、拌团，拢用人讲。哎，就搭上人讲啊，较加可能有一些冇同样的方式，安尼听呢。这么分来分去的。然后分2片哈，一片用遐樱桃的，这样就做哈，然后有大号的泥，樱然桃。后落叶片做的，个叶片还要做蝴蝶结，还要蝴蝶结，要不要做白色的？你太细心了吧！那必须摸正差嘛哈。诶，糯米粉2，番薯粉1，水黑2，小水。就听我用酵素也好。啊，那边用小水啊，冇煮拌车，因为煮拌车放样番薯粉啊，煮拌车搅起来会跳，怎样讲？系跳硬炒。那这样的话，严朵，你有问题没做的问哦。帮我讲。现在这个厨师啊，阿贝，厨师阿贝，他就是在做粘土。太粗，哎呀，一般来讲吼，cái phong色，他做的用买东西来做啊，自然颜色，自然颜色，火龙果啊，上班有做过啦，火龙果没做对啦。哦，我火龙果会变色咯。哎，会变色，冇做tomato。tomato 等于打针，没做对。你为了研发第二次料理，花几多时间？做几60十年啊？哎，60摆。 600-700有啦。你看师傅米料我来上节目，几用心诶。咩？一出菜佢就做6-7摆诶。有问题做得问哦，也系咩老虎卡做嘅扮演诶，有枪冇？同样啦，只是讲做一个造型咯，哦，做造型咯，可以啊。那个可食性竹炭粉。大家是家会弄板粘吗？弄少年的时啊，专门用糯米粉。下次要再超越自己呢。我会做 kitty。继续超越，也系先别强一般。用灶的香菇。也先别强哈。所以3种色木就好咧。哎，对，好，嗰呀不用也落去炒一般吃好一点。也呢，还要先来。调一料的哈，要有爆到200度的，系要爆到200度的料的。那看嘅膏药吼合配哦。先米酒哈，啊膏药係4:6。佢係鹹菜乾嗎？係一撲菜。撲菜乾。撲菜乾係要用，要先炒過，炒過炒透油，佢不用隨便煮一下嚟啲。嗰呀蒜頭酥哈。哇，那凍香呢？哇，這個我可以吃3個哦。好呀，都先好嘅，就先不用筍香啊，等於啲哈，然後嚟切呀 ，Hello Kitty 嘅屁股哈。哦，Hello Kitty 的特色就係冇做呀，喺度做扮演嘅哈，前面就做一啲本他家看啊，示範一下。就這樣呢，反正一般他講嘢就會中央嘛。先撈料嘅爆撈去裡面。先撈料嘅爆撈去。哦，冇調到哈。哎，唔是調到哈。這是 Kitty 的大腦嗎？對。就這樣呢，來爆起來哈。哦，這個也要收口。对，所以憨板粘是要用爆。嘿 ，Kitty 的臉。对。哎，其實看久了哈，哦，你真的蠻像 Kitty 的。這裡還做。要做木煮哈，先攞鹽來，然後再攞蟲來。你心動油呢哦？哎，你從哪時節開始中意 Hello Kitty 啊？差不多4年左右。哇，那你妹妹該不會是喜歡無敵鐵金剛吧？不會。我妹妹是喜歡小丸子。哦，還好可以交流。給等下你做唔好哦，給俺不會輕易哦。那我問你哦，你有夢過 Hello Kitty 跟你講話嗎？沒有啊，他就沒有嘴巴，怎麼跟我講話？但是他會跟啲面充當個嘅人講話。真假的？為啦。Hello Kitty 是全世界親好嘅朋友，因為佢冇在，所以你所有嘅心事都可以來講。然後做呀蝴蝶結，你兩個用在眼前呢有嘛？係用在，喺攞鹽來其實都簡單，喺度攞鹽來添呢，天下以鹽鹽，哦，三角形啊，兩邊呢蝴蝶結同樣按嚟整形啊。天哪，等下真嘅唔攀得死咧！阿亮哥，你兩下走出來以後吼，你都哈大概200度吼，很難被超越。真的最猛的，哎，台大不盐朵加中下，真的比张伯谦切的好太多了。怎么会是这样接呢？
安尼就会蝴蝶结。哦，我弄一只圆圆呢。这道菜啊哈，不能参加比赛哦，为什么？因为有时间限制啊。天哪！那 T8 空洞10万斤重哎，做他的女神。呀，蝴蝶结就做出来当浆。好，非常一。还在抖，还在抖，来放松放松。啊 ，Hello Kitty 就做好诶哈。哇！哎呀呀！哇！做好以後就要整個，莫用砂嘅，用整咧，莫叫佢變形。圆臀款，哇，好漂亮哦，很可爱哈。对，一下要整好以後，還要變料嘅，然後轉型了，可是炒嘅料。哦，有問題嗎？偏頭油偏油哈。我而家唔會變暗重，因為地板面有鹹。有下面哦，也都叫做當香咧。嘿，負責粉，嘿，啊哋有香嘅哈，湯水咧變落來。哇！就好嘅東西啦，大家分享啦。嘿，冇講一天安尼炒安尼唔炒啦。做事咧就會安尼，大家互相學習啦。你下次看到福利社小吃就有这道菜了。誒，嗱，好香呢。有冇去一隻特色啦？这个哈，通常会被续的就是这个汤啦。哎呦要大一点。 ，Hello Kitty 要不要看你们安台呢？他们家住豪宅，你看。要先滤掉。为什么？那个汤很好喝哎。有個叫做豬鼻棍來哈。哎呦，故意挑落皮哦。哎，为什哦，么？擺盤嘅咩？嘿，好，哦，師傅就師傅啊，一看就對啊。哎呀，料嘅呢，你嚟變下來，哦，傳糖菜。夾起來以後，我扮嘢咗下。像安尼煮嘅就當好看。係啊。也係一隻特色啦。對大家來講係只特色啦，對你來講係只夢想啦。哎，今日完成啊夢想的咧。真的。一開始做就冇按好看那啦。我們要後置圖片嗎？應該不用吧？哈。不用啦，不用啦。那怎麼個機會做一片啊？啊，就一隻變一隻安尼。哦。阿亮哥，哎，你兩下走出來以後吼，你到客家界地位度吼，哎，很難被超越了。真的。最猛的。哎呦，還用煮狗以後，有點曬黑的感覺。按叫你調較太啦。沒有，因為我們這個湯頭有醬油。太自然色了，真的不是曬的。啊，該下就講吼，就可以小先種脆嘅，差唔多會出球球啊。哎，差不多整12分鐘左右就可以。誒，主要還要看人蒸籠嘅嗰種嘅火嘅態勢啦。哦。然後切了蔥油，師傅丟件啊。對，油蔥酥海就好嘅哈。太可愛了啦！當翻譯啦。係啊，反而啊，他今天終於誕生了。那是客家 Kitty 了。對，他終於是客家人的新球誒，他終於嫁給我了。哦。我家糖豆嘛該。但我可能沒辦法回家哦。對，真的要考慮未來啦。有創到傾出來最尾長表。他很細心，對，不要讓 Kitty 的臉髒掉。色香俱全。哎呦，哦，用出來係最尾哦。當你女兒太幸福了吼。就做比賽啦。哦。第一百懂挑，第一百講爸爸還要再吃哦。來，今日客家咪 Kitty 扮演嘅。安永去後 C 咯。有史以來 T8 看到人嘅用 Hello Kitty 嘅形呢，做出來嘅客家扮演，是由 any 客家 Kitty Dragon 師傅這樣做的。好，我們來吃吃看啊！哇，啊，這個用啊菜入面做嘅呢凍 Q，它很扎實，很有口感。當場你都正經嘅東西吼，客家扮演，咩料口味？居然有米頭，點短蔥牛吧，好什麼？當好食。當好食，比剛才第一道好吃哦，因為你剛剛第一次只有講好食，他現在是講當好食。阿哥，哎，正經我學起來嘛。哦，啊你福菜炒落個當一妹當好食，哇，
台美姐呢？很 Q，是香香的啊。嗨，哦，整个动好心，然后就大概懂定一下个形状哦。你们判的咯，蛮判的是哦，整个就学习到师傅嘅手艺啊用啊，自家妈做的就懂到嘅变化用，感谢。好，头前一毕业，感谢师傅带来咱台的料理也係已經有能量嘅，馬上嚟進行水杯米館嘅挑戰。料理大鬥士，大家個卡都要算係自家嘅好面試。兩嘴愛啲限定嘅時間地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戰鬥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面試會較上癮呢？一家之主，叫下來大鬥士咯！好了，水杯米館又到了最緊張嘅時間，冇想到啊吼，今日2年來到董事，我們前面錄的2集都是不分選址。嘿啊，所以李亞冠吼非常期待。對，來看一下風吹帶來的秘密武器係乜嘅？做點沙沙醬哈，用水果入菜。沙沙醬，對係nhà嘅秘密武器。巧，董事菜梯嘅水梨，水杯米用nhà嘅沙沙醬做出嚟料理帶來嘅菜肴都乜嘅？沙沙做海陸雙拼。哦，沙沙做海陸泰餐，哎呦全部都識得到。好了，水杯米館講正經的咯，有信心冇？有，加油哦！好。來看一下咱嘴里一片吼，凍身前款，帶來係吐司邊款。你係唔係吐司？你係豬肉泡。即我細漢嘅時，我媽媽親口炸粒豬肉。啊，感覺味道當好，係啊。哦，你啊，硬海豬肉泡哦，我做嘅料理菜名按到嘛嘅。油脂龜炒，意思就講哦，你啊後生人哦，就出蘿蔔大片，我從菜我上到老人家頭飲料。哦，較值得種嘅陪老人家。大家非常期待，等下最尾一關了，有信心冇？有，好，加油！兩隊都已經準備好勢，現場馬上開始倒水，3、2、1，搶開始咯！開始了哦！哇呀，那個豬油泡啊，我真的就是我非常喜歡，因為只要是豬油系列的，基本上都是我的。夢你凍好，你爸爸沒凍散瘡，所以你等下寫個時間你的標準會下高。對吧？對。我來13分呀。哦，哇，煙朵在切東西。來，那我一定要來看。哇，哎，它切得很漂亮。叫做凍泡。那你好周春嗎？喜歡哦，謝你哦。哎，我覺得煙朵真的太厲害了。啊，唔過剛剛講，你要用那個。沙沙醬會做乜嘅料理的？海陸台串，這個是鹿，椰比，那個五排，哎，這樣。哦，而且都有線路狗哦。那個係用涼拌的，這個那個係啊用個溫沙拉，對，溫沙拉。哎，所以兩片係就用個黑胡椒粒先滷一下。巧，那這邊鹽，你用鹽巴，用鹽落去煎，因為個皮哈，就不出油哦，所以說應該是出貨來了。哪裡出貨來？就2份土動態哦，這個240哦，240。看一下就有香。可是我們蓋着應該不容易出貨。這個有加油嗎？剛剛好，因為那個皮它會就不出油，很棒。皮不出油。好了，好了呀，好。哎，大家本煙朵加種下。真的比張伯謙切的好太多了。怎麼會是這樣接呢？好，你大家都做了。好，好，這樣子。阿哥，哎，也叫做雀巢，這個怎麼做？等油就滾好咗就。油拉水，我夾個幾邊拉水，我拉水。等這個期間，先來小改一下兩對好嗎？這個剛經過了什麼？切啲烏龍，切絲用個胡椒醬調味一下，用到啲酥炸粉落去，等啲吼燒咧吼，油燒咧吼，你要比裝燒真冇鹽嘿。哦。做乜嘅會咁梅啊？細漢嘅時候帶碰包啊，我媽媽仲係冇放一粒梅落去啊。哦，安尼碰包加又當好食，啲吼，炒啲豬油吼，佢食到啲梅落去，較去油解膩。油膩，係啊。係啊。那我問你哦，沈烘那個是你摸耶嗎？啊？哦，對。你看油脂歸香。有了龜咯。
哎，他也在店里一起每周当嘛。天红 Q 下天数哎。哎呀，只有一个掌上明珠吗？没有一个公职，然后2个公主啊，哎呀，哦用当公主啊，啦。青苔给台诶。 25歲的，看梅姐，哎你可以了按后上，那你们就是够岁出天，我快50人哋了。吼，我超的啊看不出来看，不出来。哎呀，很冻龄啦。对呀。人哋今日的油温哦，冇嘛辣，6不娘的。妈，你先用一下，我们等下回来哈。刚刚我带着夹子的，没有啦。哇！哇，这个海陆大餐，你在家里有吃周公吗？好吃吗？好吃。哇俺问你哦，该下摆盘系马莎摆的，哇是美术老师吧？哇！当初啊，开梅姐就是被这个困水对，吸引的，真的吗？对，真的。哎，好多年啊，你还好你，不可能！我你公干货。我刚过的是跟我婆婆两个哈，闹的笑话很多。而且你看，它给大概都有规则哎。所以等下嘅水里会做系冷盘的部分。冷盘大概总要有。我们刚才就有讲各位啊，一个做冷的，一个做温的啊。那个岩朵会先切水里吗？要给黑没有跑皮，哎呀，哦，来，那个应该要用呛的吧？哦，啊，这样子。岩朵都起款。好厉害哦！要破会准天吗？哎，来看哈，要清水火，嗯，因为俩鱼哈，听听的，嘿，听听，这么嫩啊你。因为俩哈我手熟，所以讲我俩洗火本钱，等下俩讲俩平均放去了。我觉得啊，苏楚记吃得懂养生呢。你是不是很注重养生的概念？对对对。对啊，因为就他讲来讲，较少做那种形式的料理。嗯，好，我们一起哦。哈，这个水里真给冻姜哎，东江，然后蟹，对冻许来讲吼，这个还算小 baby 嘞。你要出上个甜食美食的入菜。哎，然后就说以当季，东西用当季的水果哈。苏楚记，你会猜听你吗？唔呢，我还可以教过了。你年代黑代你，我好多年啊。你还好你，不可能！我教过的是，我教过的是跟我婆婆两个哈，闹的笑话很多。我想听举听。例，客家人说不晒菜干呐。我婆婆讲很爱讲，你看有什么？我不有什么？有什么？星星，有星星的话哈，都有好天气。好天气的话，都是晒菜布。哎，我在冰箱，我讲哦好，我滴冰箱打开了，我进浸。就莫话讲按多浸嘛，讲讲，哎呀神不用头呢，神妹啦，黑马给人生。一打还星星，一打还一个是神。对，闹的笑话多啦。我唔讲呀，他搞法真言同真唔对。真言讲得懂吼。真言同厉害。出来咩行业呢？我还参加个那个课语认证呢，有考试，有考试考过。的声音，对我已经惊喜到我们有讲马盖嘞。真的。我应该知道你要去加分，这个有加分。这个已经加分，超越料理了。而且呢，加给 U 卡清爽，比较素一点，甚至会喜欢。好，清爽。对，好，这个搅拌，显沟里哦，哈。好，要注意哦。哦，叉子搅拌。哦，师傅出太菜了。要加点这个梅汁下去，天哪！哎，我就有观众朋友转到俩头一起都讲，哎，这是第2关的师傅给出太菜。对，他又穿这样。要自家做诶。嘿，自家做的菜头龙。哇！当初啊，开梅姐就是被这个困水对吸引的，真的吗？对，真的。哇，这个超棒的。这个哈。放酒，哎呀，那两罐嘛酒来。哎呀，坤瑞哥，也跟冇酒讲唔高興呢。哎，也冇放酒都唔得咯。大概李總應該有來吧，李明夫婦應該結束嘅吧。應該可以了，適量畢業。係啊，佢都起唔來咩？更加識得咯。對啊，大家一齊比啦嗬。就可能係叫專業可以。所以你看，兩屆來兒，然後一屆妹兒哈。關你什麼事？不是，我的兩屆妹兒，兩屆妹兒。對啊。還有一個兒子。兩下都帶5倍，一屆妹加注意咧，啊拉土台北，乜
开餐酒馆啊，哪一间？酒馆。用个英文的名，在马给西门町汉口街。哇，动片街，我离我家真的是蛮近的。哦，你要可以去排可以去。总叫不了2度。这个要用铜匙模嘞。用铜匙，用书诶看唔会懂。看不中度噶，系啊。好，那你这边好了，我那边要再救一下。可是我不想离开，我有归乡的感觉。哦，那我觉得你是家女儿不属于你的啦。又结婚了哦。哇，冻酱哦。哦，该下该好诶，就行我高中嘛，该冇嘞。哦，你要俺秘密武器了嘞。哦，你好出现了，邓冲喽。这个要炒。这个拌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而且那个有机油的那个小米啊。就系以这个俩香米来炒下呢，炒熟啊。哦，是哈就好嘞。鸭头嘞，我先跟你们说，这等于是2道菜的诚意哦。就是因为喷汁呢。哇，1人带1条哈。谢谢了，我们倒数赶快来去吃了。走。你们待会有几分啊？可以给？我不知道，我可以有气标吗？烟草马松葵是都酸。7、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时间到，马上就来吃看那最杯面一罐奶木卡，卡站掉喽！哇，最杯面一罐呢，睇起来嘅牛唔係咧，我剛忙快4、6哦，嚴朵妹妹佢最近她要準備開吃了。好嘅，你唔得嘞。對，好來，睇起來先來吃看那風吹嘅料理喽。啊，这个鸡皮冻香烟呢。我们这个秘密武器也太好吃了吧！那剪到懂嫩呢。好吃哦，严朵。当夜阿婆都煮那么好吃本身，黑吗？跟你要那个给阿婆一个赞吗？耶。像我的摄影孙啊，嘛个吼，要是玉米片。对。哎，对，玉米片就拿来当青菜，抢手美食多嘞。绿色都抢车耶。对。对哦。哎，养生菜。大哥来帮我讲一下，你觉得他们做的怎么样？钓鱼都用台湾钓的，系啊，食起来当口感当好，系啊，啊，佮佢哋佮用人东西有名的水梨啊，来炒，哎，冇简单，点咩佮好多去椒咧。啊，开梅姐你起头嘞？鸡肉很嫩，味道刚刚好。但是蓝队这边啊，油脂龟炒不太个雪睇住系吼，冻上嘅轉到波卡，來，哦。该5个泡我贡菜，这都可以煮油泡哎，下滚！对啊，但是好好吃，我怎么才2颗煮油泡？好好吃哦，好多猪油泡，你也喜欢对不对？这个猪油泡一香，啊食了本人感觉冇味，唔会味，唔系错，啊这个臭头龙哦都没当好些，两个点我嘛就多嘛，系啊，照拍菜，所以今天你看，大家不是拍脸，直接到现场是学得到，哎呀，但我觉得很重点要问一下开梅姐，你家到台湾之前哦，有学过猪油泡吗？有，广西也有吗？有，我们大陆小时候也是。所以是因为这个地缘结合，所以你就爱上坤瑞哥。啊，这边也有猪油泡。他最近现在猪油泡。我想我归巢了。对，归巢是说希望说融合我们客家人的那个勤俭，然后孝顺这样子的传统这样子。嘿啊，先本大家看一下是否有慢给听哦。然后呢，师傅又陷入了这种最后的抉择当中了，太难，这个挺难呢。快做董事，也看哪连8岁都做得做出安好的料理，师傅加油喽！好，来那个志勇师傅抢分数。好，水木一份抢看举师傅平手。哇！当闽南真嘅当闽南，因为那南翠的师傅做得出来真嘅当好食，就是按拄好拄到呀，迄家政班繁重也做得当好。不过因为呢，真嘅伊只对来讲的妈妈哦，可以留鸡肉锅的个个当到按好，真的是不容易的。我有一些建议就讲，既然人家主题是水梨，所以有些打手就讲没有哦，沙沙酱，你是沙沙酱哦。
伊剛有講嘅，飛入邊就唔係講一樣，係講嘅經驗啊，唔係講模哈。所以你呢可以打成這哈，水果嘅水分哈，嘅裏邊有一些叫做養分啊成分，我影響係像肉類啊，我見來見嫩，打出來的水拿來煎雞肉，佢打出來嘅渣呢冇變態。羅東人沙沙醬底包，嗰較有水利嘅米絲啊，我一本他家建議，謝謝。每本兩個南推兩片呢，佢嘅做到菜，當有個層次，底度呢就個切切，底度還有個花生嘅香味，硬是都係東河嘅料理。不過就做得一絲絲嘅個經嘅地方，就會留一些蒜苗，有一點濕濕嘅東西，幫佢適當呢不卡和諧樣，整個做到東河式。風推兩片呢，整個就是用個慢慢火慢慢煎，底度個水分就保留個東河，個沙沙醬東河式。不過呢，做得留一絲絲嘅氣焰插，香味將會釋放出來，用較多嘅尾韻。好，今日評分結果就出來哈，你真嘅係大飽口福了，馬上去了頒獎禮。耶！太開心了！我今年呢，我們呢評審然後主持人比人家就很加歡喜，喺因為講哇，太好吃了！你係歡迎，我落去強壯，你跳哪桶？好，成績已經出來哦，風吹得到2分，南吹咪係得到2分，兩組呢都係你一家之主嘅第1名哦。現在恭喜風吹得到嘅係前藝員嘅加彩旗，恭喜！今天呢，還有你給加碼的我的專輯《有心人士》哦，而且呢，也已經買唔到誒，全球限量發行的哈。好，恭喜！恭喜恭喜！好，咱出嚟一片吼，咪係推中自貢甜點，我哋除咗係台灣自貢，恭喜咱出到咧得到1500條嘅加彩旗，含有全球限量嘅民主專輯《有心人士》。謝謝。1500哈，做得加試睇唔怕。哎呦，專輯拜託要幫我好好珍惜它。當傳家寶啊！好了，今日每一下姐姐哦，你拜了參與嘅所有嘅心得，老太家分享一下。哦，今天哦，當翻譯啊，參加了一家之主，得到當多有些主廚哈指點，那麼個做菜嘅個，將幸福卡哈。我會再進步一點。你一點安利會員呢？那這個我們的妍朵妹妹啊，吼，你要不要來參加？你的心得很用版呢，跟大家來分享一下好嗎？今天玩得超開心，下次還要再來玩。哦，好哦，下一次你又過來哦。好啦，咱水里一片吼，大家都知哦，東區最有名嘅店啊，福利社小吃。今日大主廚來到現場，有冇感想咧？感謝人哋民主同播天的呢節目啊，本來的內容很高興，又有趣味，又學到很多。師傅做嘅菜好食，夠好看。睇未點看？佢雖然選擇咪係客家新口，不過佢做客家料理也沒動傳統。今天跟老公一起參加，有什麼要曬恩愛的嗎？很開心。謝謝你們，讓我有機會參加這個節目，很感謝。哇，希望沒希望航白假設漢下就地府哈，也可以加入一點廣西的這種元素進來。哦，做得起款。哦，下次拜係啊。好啊。好了，神夢太氣界，一般你向下來到你節目當中分享按讚的為料理。當然沒有感謝你嘅 Kitty Dragon 師傅今日做呀，哇，終於本 Kitty 出現到你一家製作嘅節目當中啊，哇，真嘅係大飽口福，食材讚的。係啊，所以今日非常歡迎所有哈對主菜有信心啊，有興趣啊，介有心人來到節目當中來報名參加比賽哦。冇錯，依家製作呢就分享睇起來，向下來到一道 V 嘅分享楊木卡嘅有心好料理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福利社小吃，謝謝。